催眠有数千年的历史，早在五千多年前的埃及以及中国古老的道术或其他民族的巫术都有迹可循，只是西方定义为催眠约有200多年的历史。Touches your face. Everyone take a deep breath in now. 5, 4, just let your body cool. And you'll become deeply hypnotized. Sleep! Now sleep, head's dropping down, going down. Sleep, hand dropping down, deeply hypnotized.美国催眠大师汤姆·史蒂夫在一次电视节目中成功将一位男性观众催眠，让他幻觉眼前的假人模特是个真实的妙龄女郎。在观众面前，他充分表达了爱意。What are you doing here with this thing? Yeah, what the heck are you doing?2009年，英国幻术大师路伦·布朗在电视节目中对电视机前与现场的观众催眠，让他们在座位上无法起身。结果节目完成后，电视台接到不少观众来电，他们声称自己被催眠，估计约有100万人受影响。布朗称，自己其实是利用言语以及画面，让观众产生了心理暗示。其实，在现代日常生活中，催眠更多的是被用在治疗心理疾病中，因为被催眠者对治疗者有一种非常顺从的倾向，比清醒时更容易接受治疗者的暗示，也称另类医学。听说过催眠疗法？1、2，门背后就有你想要的答案。我不敢推开。有没有看到什么人？没有。你到底想隐瞒什么？逃避什么？3、2、1。